影响吸收它最直接导致的问题呢，就是药物达不到原本的浓度。比如说发生在抗生素的药品的话，如果达不到原本的浓度，我们就达不到原本预期的药效，所以呢，会导致这个疾病可能没有办法治愈。正确用药保平安，常备药品求心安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小药师陈怡安。吃药的美感有很多，从慢性病的药品到感冒药，其实都是大家很常见的。我们常说吃药要配温开水，这个是有原因的哦。药物呢跟食物之间可能会产生交互作用，那药物跟药物之间，甚至是药物跟保健食品之间，其实都有可能会互相影响，造成药品的药效过于强烈，代谢不容易，甚至是副作用的产生。那药到底怎么吃才不会发生非预期的效果呢？今天怡安药师就来跟大家聊聊药物的交互作用。药物它在进入人体之后呢，它会经过吸收、分布、代谢跟排除四个阶段。那么以乙酰胺酚为例子呢，如果它吃进去人体之后，它会在胃里面崩解，这个时候它就被人体给吸收。吸收之后呢，它会开始分布到身体的各个部位。再来呢，有效的成分呢，它会来到肝脏被代谢之后变成无用的成分，接着呢就会随着粪便或是尿液排出体外。那这个呢就是药物在身体里面的四个阶段。那我们所谓的药物交互作用呢，其实就是在指不管是食品、药品或者是保健品，它们交互影响之后呢，影响到体内的这四个阶段，而导致药品的有效性或者是浓度发生变化，也有可能发生原本预期以外的副作用。影响吸收它最直接导致的问题呢，就是药物达不到原本的浓度。比如说发生在抗生素的药品的话，如果达不到原本的浓度，我们就达不到原本预期的药效，所以呢，会导致这个疾病可能没有办法治愈。如果是影响到药品的代谢呢，可能就会导致药品的浓度持续的在体内累积。如果是降血压的药品，因为药物的累积，它降血压的效果是会持续的增加，有可能就会造成低血压相关的风险发生。药物呢跟食品之间的交互作用并不是完全的禁忌，不是说这些食物就不能吃，只是你要注意你的用量跟你使用药品的情形。举例来说呢，如果是跟茶、咖啡或是果汁一起使用的话，可能会影响到药品的代谢，导致我们刚刚说到的药物浓度问题或者是副作用的增加。那香蕉跟奇异果呢是含有钾离子的食物，如果你正在使用保钾利尿剂的话，可能会导致体内的钾离子过高，导致心血管相关的问题。深绿色蔬菜呢，它们是含有维他命 K 的，如果说你正在使用抗凝血的药物，也要特别留意这类食物的摄取量，避免药效的问题哦。药物跟药物之间呢，其实有许多的交互作用。举例来说，抗凝血的药物跟止痛药，如果同时使用的话，可能会增加抗凝血药物的效果，导致出血的风险，所以必须要密切的监测凝血的数值。抗生素跟避孕药如果一起使用的话，抗生素可能会影响肠道的菌丛，有可能就会降低避孕药的效果。那并非所有的药物交互作用都是坏事，像是化痰药呢，它其实可以跟乙酰胺酚的毒性代谢物结合，所以在医疗用途上面，它其实可以作为乙酰胺酚的解毒剂哦。其实呢，保健品也是大家常常会接触到的品项，跟药品之间多多少少也是会有一些交互作用。举例来说，红曲跟降血脂的药品呢，它们可能会影响药品的代谢，有可能就会导致副作用横纹肌溶解的风险发生。如果你在使用钙质跟抗生素的话呢，也要特别留意，钙可能会影响到抗生素的吸收，导致药效不佳的问题哦。俗话说药是三分毒，如果用不当的方式服药，确实可能对身体造成很大的负担，所以我们常说的吃药要配温开水可不是说说而已。今天这集真的非常重要，大家都记住了吗？记不住也没关系，毕竟药物的交互作用真的很多，最重要的还是在你领药时或是服药前，先询问医师以及药师是否有注意事项，才可以确保你的用药安全哦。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吗？可以吗？好，确定。好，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个喜欢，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